Hello， 小伙伴，大家好，我是大冰块。只有这里才有大飙车最全的拆车视频，还不快来了解一下？我们还有话说啊，就真正的科技是你感觉不到的科技。其实日产呢，它是一个有它自己非常独特的技术的厂商吧，它特别擅长做什么呀？小排量多缸的技术，里面还是一个六边形，像纸一样的薄啊。Hello， 小伙伴，大家好，欢迎回到这一期的大飙车。那我是薛俊峰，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大冰块。今天呢，就到了这台作为日产甚至于轿车的销量王之一的轩逸的拆车现场了。是因为我们前两天跟小伙伴去聊了啊，咱们先不说外观内饰那点事儿，就冲它的销量，即使是在疫情的这一年里面，它都能够达到一个单年50万的销量，相信对这个车也是很多小伙伴会去关注的。当然，对于2021款的轩逸呢，官方啊就称为叫做第14代全新的轩逸，它和我们之前拆过那台2019款的轩逸到底有没有区别？换句话说，它到底是进步了还是退步了？就是我们之后几天想跟小伙伴去聊的话题。今天呢，还是老规矩啊，先跟大冰块来看看这台全新的轩逸它的前后防撞梁到底是什么样的。好，那么依然是老规矩啊，在说前后防撞梁之前呢，先跟小伙伴去唠叨一下发动机舱里面那点事啊。首先打开这个引擎盖，哇塞，真的巨沉啊！所有的蒙皮呢，我们也是都测量了一遍，那完全都是冲压钢板的形式。好，我们把引擎盖打开以后呢，会看到发动机舱里面的那些东西啊。首先在最左侧会看到它防冻液的膨胀壶，然后再往下呢是它的玻璃水的位置，然后再往右呢是它的刹车油 DOT3。或者是 DOT4 的级别 ，DOT3 不同品牌是可以混加的，但是 DOT3 和 DOT4 是不能够混加的，是因为它们配方是不同的啊。好，再往右边呢是电瓶，写的是雷诺日产，容量啊是70安时，也是写的是启停电池。适用于怠速启停的车辆，那它的生产厂家是天津杰士电池有限公司。启停电池呢，的确相对而言比普通电池呢是要贵一些，是因为它要承受短时间内多次的大电流的释放。小伙伴啊，想换电瓶的话，哟，启停电瓶一看挺贵的，说我换个普通电瓶行不行呢？理论来说呢是没有问题的，但是记住啊，你一定要把你的启停给关闭。如果说您既是普通电瓶，您还开着启停，电瓶是受不了这种大量的放电的，所以说会导致提前的老化，这个一定要注意啊。它的正极呢也是一个红颜色的盖，打开以后会看到正极的端子，上面呢是负极的端子。好，再往右呢是行车电脑，然后再往右呢这块是保险盒的位置啊。好，我们现在呢移步到中央啊，跟小伙伴去聊聊这台1.6自吸的发动机，它的型号呢叫做 HR 系列，是一个1.6的排量，所以叫做 HR16。对于 HR 系列呢，它现在是有直列3缸和直列4缸的发动机，并且呢它是和雷诺呢是共用一个发动机的，只不过在雷诺那边呢，它是有不同的型号。日产来说呢，其实它的发动机序列是非常多的啊。HR 呢仅仅是它50多个序列中的一个，是因为日产它是一个有着非常悠久造车经验的这样一个厂商。HR 这块呢，它现在一共是有2大类，它的缸径啊是72.2毫米，还有一个呢是78毫米，分为这2大类。这台 HR16DE 啊 ，DE 是这个发动机后面这个型号。用的是78毫米缸径的这台发动机。其实日产的发动机它是有着非常准确和严格的发动机命名的形式 ，HR 对吧？是它的这一个序列的名字，16是它的排量，就是1.6升。首先这台车啊叫 HR16DE，D 是代表的是双顶置凸轮轴 ，E 表示多点燃油喷射，它一共呢是有4位。如果说是涡轮增压发动机的话，第3位是一个 T； 如果是双涡轮增压发动机的话，就是 TT。例如说，日产比较有名的叫做 VG30DETT， 就是 VG 4列 3.0 排量。D 双顶置凸轮轴 ，E 多点喷射 ，TT 双涡轮增压。有些媒体啊会把 HR 这个字母呢翻译成中文啊，叫做什么高转速、高响应的意思。其实呢，这个是错误的。HR 仅仅是它的一个序列，带有意思的 HR 是要放在排量的后面。例如说 VQ 系列就有一台 VQ35HR。这个 HR 是有意义的，叫做
high response， 然后 high revolution 的这样一个意思啊。我在这儿呢算是小小的纠正一下，这台HR16发动机如果推算过来呢，应该算是第3代的产品了。这台发动机呢也是首次搭载在第14代轩逸的这个车型上面，因为之前19款的轩逸用的还是第2代的发动机。这台车它的钢筒里面呢是一个光滑的表面，它的技术呢叫做镜面钢孔融射技术啊。简单来说呢，就是通过一个非常薄的涂层，保持一个高强度的一个光滑的表面。这个就和德国的钢臂的生产它的应用啊有些不一样的。我们在拆一些大众车型上啊，例如说 EA188也好，还是 EA211也好，你会发现德系车它的钢臂呢，它并不是完全光滑的，它是有一些纹路，而这个纹路呢，其实就可以保存少量的机油，保证德系车啊在高速上一开200多迈的这种高强度的工作环境里面呢，还是有相应的润滑。而日系车呢，其实它就不需要这么高强度，所以说呢，它把它的发动机内壁呢做的是镜面的一样光滑的那种处理技术。当然说呢，这也是跟它的超稀的机油应用也有一定关系的。通过这个技术呢，对于官方而言呢，他们说啊，他们生产了相同级别噪音最低的发动机。昨天的节目也是测试了一下，这台发动机噪音在我们这个测量环境里面，它的确是比较低的，这就是它的第一个技术应用啊。当然了，还有一个叫做 EVTC 的这样一个东西，其实就是俗称啊，VVT 就是进气和排气的一个证实这样一个东西。EVTC 呢，就是一个电机的方式，然后去控制2个相位。而以前的发动机呢，就比如老一些发动机啊，它是通过油压的方式去控制2个相位。油压方式呢，一般来说呢，它只有2级，左或右。像这种电子的形式呢，它的确会调得更细致一些。但是这个技术吧，它不是一个全新的技术。丰田是最早发明的 VVT 这个技术嘛，而它的 VVT-IE 这个技术，其实在2007年就在它丰田旗下的车上面就去应用了。还有一个呢，叫做 TVC 扰流控制阀，那也是进气这一块的一个东西啊。因为大家看到它的进气呢是一个 PVC 的形式，因为现在很多车进气啊都不是以前那种铁的进气气管，都是这种 PVC 的形式的。PVC 呢有好处啊，第一呢它重量比较轻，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它的内壁是比较光滑的。因为像以前啊，就是老车说改装第一步，很多需要做的就是改一个完全光滑的进气气管。以前的吧，它的进气气管都是铸造的，一般的民用车呢，它里面不会给你做抛光，都是疙疙瘩瘩的。如果说你想讲究这个进气的话呢，其实需要把它给抛光的，不抛光的话，它会引起扰流啊。所以说我们现在会看到很多车都在用这种塑料的形式。TCV 扰流技术其实就是在进气口那边呢，它有一个阀门，通过不同的工况而去控制它进气的这样一个流向。行，这就是关于这台第3代啊 HR16系列发动机的一些技术参数吧。对于我们的用户而言啊，主要的关注呢其实就是3点，就是可靠性、经济性还有动力性，在这3点之间呢找一个非常好的平衡，我会认为就是一个好的发动机。而我刚才呢作为知识跟小伙伴去分享的这些东西，都是要服务于这3点的。我还是那话说啊，就是真正的科技是你感觉不到的科技。其实日产呢，它是一个有它自己非常独特的技术的厂商吧，它特别擅长做什么呀？小排量多缸的技术，他们也特别喜欢做。VQ 系列有一台 V6 发动机啊 ，V6形式的发动机，小伙伴们，你们猜它的排量最低能做到多少？小伙伴可能会说啊，2.5呗，是不是？因为以前的老天籁有2.5 V6的这样一个版本，我告诉你们不是，2.0排量。想想现在2.0排量大家都是4缸发动机嘛，人家就能做到6缸发动机2.0排量，也是VQ20DE 这个型号。当然呢，他们还有更疯狂的形式啊，就是在 V8 的形式里面做到了3.0排量，在 V12 的形式里面做到了3.5排量。当然呢，这些更极端的发动机呢是用在日产的这种赛级的车上面，并没有量产。其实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日产其实在全球范围内它的赛车这一块，Mismo 啊这一块其实也是很厉害的。好，那我们现在再往后看一下，看它的防火墙是一个大棉的形式。因为这台车呢是一个自吸发动机，并且呢是一个反制式的，它的吸气在前，排气在后，所以说它的热量呢相对而言的确会低一些，所以我们并没有看到有大面积铝瓦的这种形式。左侧呢会看到它的 ABS 泵
也没有做相应的隔热形式。我们也是会看到过很多的车型在这块是有隔热形式的。好，那上面呢是单锁扣的形式，然后通过一个焊接的方式啊，和整个的上面引擎盖举起来相连接的。然后呢，整个吸音棉也是有的。我们现在都把这辆车抬起来，把前后的杠皮拆掉，看看这台车的前后防撞梁它到底是什么样的。好，那么现在呢，已经把前后的杠皮给拆下来了。当然，我们还是老规矩呢，在周五的时候呢，会有一个拆车的这样一个节目啊。自己愿意去 DIY 小伙伴呢，也别忘了去看一下我们周五拆车的这个过程。总体来说还是很好拆的。拆的过程中呢，也是会发现前后的杠皮啊一个软硬的程度。那这台车呢，也算是一个比较适中的状态吧。那我们也是回想了一下，的确呢，也是比19款的杠皮是要强一些的。所以说呢，会把这台车前后的杠皮呢称为一般的形式。它的前面的防撞梁呢是没有行人保护泡沫的，但是呢，它是有一个缓冲层，它是一个塑料的形式。对于这一个缓冲层而言呢，不能说当它是没有，因为它毕竟呢是有一个结构在里面。但是我还会说，这种塑料的结构它是不能够代替行人保护泡沫的，因为行人保护泡沫的密度是会更高一些，无论说是对行人而言，还是对你自身而言呢，都是会有相应的帮助的。但是像这种单结构的一个塑料件的话啊，更多的是对行人是会有一定的缓冲的作用的，而对自己而言，这一个塑料它能够承受的冲击力是非常非常有限的。这一个缓冲层的后面呢，就会看到它整个前面防撞梁的本体了，材质啊是一个钢板的材质，它是一个双层棍压的形式。防撞梁的厚度呢，仅仅是0.85这样一个厚度啊，0.85毫米。那在我们的评分表里面呢，这项呢满分是5分呢，它得到的是0分。上一代的轩逸啊，就是2019款轩逸，我们量得前面的厚度是1.18毫米，虽然说也不厚，但至少人家还得了1分，同样也是双层棍压的形式。起码说我们在前面防撞梁的厚度这块来看，2021款的确是要比19款薄不少的。这辆车司机这一侧，它后面是有一个额外的夹层的，它会在整个防撞梁的后面呢，还是会有一个钢板，并且这个钢板的厚度仅仅是在这个位置，也就是说，它对于25%的碰撞这一块是有额外的加强的。副驾驶这侧就没有了。新灯盒呢，也是一个冲压焊接的形式，4颗相应的螺栓，也是可拆卸式的，所以说我们会称为它是有标准的新灯盒的。新灯盒的长度呢是157.27毫米，满分5分，这项呢得到的是5分，也是大于100毫米了。拖车钩呢也是在右侧，所以说呢，对于后面这个钢板而言呢，对于25%偏离碰撞也好呢，还是对于这一个拖车钩也好呢，都是有这种加强的作用的。那我们再移到中央，那它水箱的距离呢是109.28毫米，5分满分，得到的也是5分。这辆车的水箱是比较小的，就是你看它的水箱其实就是我的左手和右手的这一个面积，左边这一块是完全空出来的，是因为这台发动机呢，它的发热量的确是不高。小伙伴可能会问啊，这么小的散热片它够不够用的？您放心啊，够用肯定是够用的。它的散热面积，包括它的水流也好的，都是经过计算的。像这种小的散热片，通常情况下呢，就是只能说证明它的发动机它的发热量的确是偏低的。后面是2层的结构，然后最外面一层呢是它的冷凝器，然后后面一层呢是它整个散热的部分。整个防撞梁的宽度是120公分，那它的轮宽呢是177公分，占比呢是67.8%，满分5分，得到的是2分。上端是有一个铁的我们叫做架子啊，这个架子呢也是作为整个水箱框架的一部分。那我们再往下看到呢，会看到它的 ACC 雷达的形式。当然我们乍一看啊，又是那种叫做生怕撞不坏系列，后面是一个铁架子，是特别结实的，固定在了它整个框架，包括说它的防撞梁部分。但是它也算是在这种情况下面聪明了一点吧，是因为大家看到啊，它是有2个连接点，第一个连接点是和上面这个水箱架连接的，第2个连接点呢是在左下角和整个前面的防撞钢梁去连接的，但是右边这一块是完全是空的，也就是说，如果说发生碰撞的话，它还是有一定的这种缓冲作用的。当然，我们也会看见过更好的方式啊，例如说放在前面的标上面的话，你可以
这一块是做成一个塑料的，对吧？万一发生碰撞的话，塑料断掉就好了，起码说不会对这个雷达产生相应的影响。这个也会看到啊，它的前面整个的确一开始的时候就没有为这个雷达去设计更好的位置。全新的设计的车型的话，一般情况下都是会在它的标的后面，或者是在下面。这个位置我们都是见过的。还有一点呢，就是下面它是用的是主动式的进气格栅，主动式进气格栅的确对冬天它的发动机升温是有一定的优点的。CVT 的变速箱，尤其是 Jetico 啊，就是日产他们这个 CVT 变速箱，它的冬天的冷保护是非常烦人的一件事情。再往下面呢，会看到这辆车是有一个副防撞梁的，并且副防撞梁的前面呢是有一个类似于行人保护泡沫这样一个东西，但是吧，这个泡沫吧。巨硬，大刀，这个感觉特别硬。这个泡沫下面呢还是有一根金属的行人防卷入的横梁，所以说呢这辆车啊下面是有副梁的。前面的部分呢就跟小伙伴去聊到这儿，那我们现在呢移步到后面，看看这台车后面到底是什么样的。我们现在来到后面啊，跟小伙伴去看一下后面的情况。首先呢，后面跟前面啊有点不太一样，它后面呢竟然是有行人保护泡沫的，并且呢也是软硬比较恰当的。所以说现在啊真的有点搞不懂日系工程师他们的设计思路，是不是他们的车呢成天都是被人追尾，然后自个儿车呢永远不会追人别人呢？好，那么把行人保护泡沫拿下来以后呢，会看到后面的防撞梁的形式，那跟前面呢也基本上啊是属于同一种形式，也是一个双层棍压的，厚度呢是0.99毫米，是要比前面厚一点点的。当然我们也是翻阅了一下之前19款轩逸后防撞梁的情况，那19款后防撞梁呢厚度呢达到是1.93毫米，的确是要比2021款的厚不少的。但是不同的是，老的轩逸它后面是一个单层冲压的形式，那这台车呢是一个棍压的形式。当然说呢这两种形式在我们的表上面也都是会有不同的分数的体现的。新灯盒呢也是非常的规整啊，也是每一个新灯壳上面会有4颗螺栓呢，和车身相应的固定啊，也没有看到有少螺栓的形式，只有在4个角的位置和平面的中央的位置呢是有相应的焊接，并不是一个完整的焊接形式啊。我们说从强度来讲的话呢，你焊的越满，强度会越高一些，相应的诱导跟打孔呢都是能看到的。这台车呢也是非常非常明显啊，防撞钢梁呢突出的会更多一些。那它的宽度呢依然是120，那轮宽呢依然是177，占比呢是67.80%，和前面呢是一模一样的。大家可以看到这辆车的两侧呢都是有那种平衡气压的小翻板，它的这一个横压的板的前面啊是有2根毛的。这2根毛的作用呢，我们一开始呢还真的不知道，直到后来我们发现有一台车它没有这根所谓的毛，但是你在关门的时候，你会听见这一个板儿会蹭到杠皮，这个时候呢会有一个小小的噪音，就是呲啦噗的一声，而它这一个毛就是为了防止那个挡板呢去打到杠皮上面。行，这就是这台车整个后防撞梁的部分了。那我们现在呢就回到前面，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台车在今天这个环节它的得分到底是多少，和之前的2019款相比，那谁分更高，谁分更低呢？去看一下。那我们现在呢就来总结一下这台车在前后防撞梁部分的得分。那我们现在前后防撞梁的部分的满分呢依然是61分。那在满分61分的情况下，这台车的得分呢是33分。当然我们也是要回顾一下我们之前的那台2019款的轩逸。那2019款的轩逸呢，我们当时的前后防撞梁的部分满分呢是60分。那在满分60分的情况下，上一代轩逸啊得分呢是27分。那我们说从整个分数这一块来说呢，全新的2021款的轩逸啊，它分数呢的确是要比之前的老轩逸需要高一些的。前后防撞梁部分，上一代轩逸呢它的厚度的确是会更厚一点，但是呢后防撞梁上一代呢是一个单层冲压的形式，而这一代呢是一个棍压的形式。还有一个呢就是后面的防撞梁，那上一代呢是不突出的，那这一代呢是突出的啊，所以说前前后后呢有一些分数的差异。当然呢，对于这台车呢，我们也是搜集了一些国外碰撞的资料。那首先这台车呢是在美国的 IHS 的这个碰撞机构里面呢是会有相应的碰撞的，在IHS 得到的成绩是叫 Top Safety Peak 的这样一个成绩啊。相
当于5星加这个标准，在碰撞这块都拿到了一个 good 的成绩。那只有在大灯的这块呢是有相应的失分。当然呢，这台车呢也是美版原装的状态的一个车型的碰撞测试，当然我们也作为一个参考吧。好，这就是这台车在今天这个环节想跟小伙伴去分享的东西。那明天呢，就是这台车在底盘这块的一些东西全新的轩逸。它跟上一代的轩逸底盘用的是不同的平台，它的确是有升级的部分，但是呢，它真的升级了，还是只说是在平台的话术上面升级，这就是明天想跟小伙伴去看的东西。好，今天呢，大标车就跟大家聊到这儿，我就是那个不用看别人脸色，自己车自己做主大冰块，当然也是那个只会说真话大冰块。那我们明天这台轩逸的底盘部分，我们再见。那今天的节目呢就到此结束了，还是非常感谢小伙伴们的观看。那我们在这里面的视频呢，会跟我们微信公众号的视频会进行同步更新的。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别忘了点击下面的订阅，当然呢还要关注一下我们的公众号大飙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